OK， 上了这个 SHB Stage 3，这个 exhaust 才是正式的开始。接下来这辆宝马730，耶，所以给我们安排了后面的 diffuser， 后面的 diffuser 是我建议他换的，因为他要放的头这个 piston 头比较大力，所以就建议他换这套 diffuser， 还有安排 SHB Stage 3， 还有 V 和定制 Full System Exhaust， 准备开工了，西北拉库哦！宝马 G30为你的定制富士登组装完成，我们搭配的是4寸piston头4力 T-Box 开关箱，还有这个全白杠3寸，还有刀掰。这辆我们配的是小力的冲突，西北拉库哦！现在 exhaust 已经改完了，现在我们在上着 SHB Stage 3。OK， 上了这个 SHB Stage 3，这个 exhaust 才是正式的开始。OK。换老婆的感觉，等一下给你们听换牙的声音。改车一直爽，一直改车一直爽，完成。没时间的你，记得扣我。